嘿，聊到奥迪，那可是个豪华牌子，对他们家车颜值、性能和科技感确实结合的挺好。你看那个大灯多亮堂，还有那个 Quattro 4驱开起来带劲儿，谁不爱呢？不过呢，话又说回来，奥迪也不是铁板一块，有些车是真不错，质量稳，开着舒服，让人放心。可也有些车型，一言难尽。不是今天这响，明天那坏，修起来跟抢钱似的，贵，而且开不了2年想卖掉，二手车价低到你怀疑人生。所以兄弟姐妹，你要是真打算入手一辆奥迪，可千万得擦亮眼睛，知道哪些车是雷区，哪些车是真爱，这能帮你省下多少钱，省多少事儿啊！行，那咱今天就开门见山，先聊聊那些咱们得绕着走的车型。如果你正在考虑购买一台2009到2012年款的奥迪 Q5 搭载 2.0T 发动机，那么我必须提醒你，这可能是奥迪近年可靠性最差的车型之一，需要格外警惕。从产品力来看，这台 Q5 确实具备奥迪品牌的典型优势，设计出众，配置丰富，内饰精致，驾驶质感优秀。它掩盖不了一个致命的缺陷，正时链条张紧器存在设计缺陷。这个问题的严重性在于，它通常不会提前给出任何故障征兆，一旦发生，后果极其严重，往往是发动机内部件损坏，最终导致发动机需要彻底大修甚至更换。维修成本非常高昂，在美国市场这笔费用轻松就能突破6000美元。虽然奥迪曾针对此问题推出过有限的保修政策，但对于二手车市场而言，多数车辆已不在保修范围内，车主需自行承担这笔巨额开销。因此，除非你手中持有该部件已更换的完整维修证明，否则购买它等同于在玩一场高风险的赌博。如果你正在考虑二手车，特别是奥迪 A 飞，那么2009至2011年款的车型，我们必须重点提醒您谨慎选择。尽管它搭载了当时备受瞩目的 2.0T 发动机，但这一代 A 飞在机械层面存在几个比较突出的问题，这些问题让它成为了一项高风险的长期投资。最广为人知的问题就是异常的机油消耗。许多车主报告，车辆在行驶约500英里、约800公里后，就需要额外添加一夸脱约 0.95 升的机油。尽管奥迪最初将此现象归为正常设计，但对于消费者而言，频繁的机油补充显然是不可接受的。尤其对于一台定位高端的豪华车型而言，这暴露了其发动机设计的先天不足。这台 2.0T 发动机还受到进气门积碳的困扰，这与其采用的直喷技术有关。长期积碳会严重影响发动机的呼吸效率，导致动力下降和油耗进一步升高。PCV 系统废气阀的故障率也很高，常常引发怠速不稳、怠速油车乃至无故熄火等棘手问题。总而言之，尽管这一代 A 飞凭借其时尚的外观和精致的内饰赢得了市场，但其背后隐藏的机械可靠性短板，使其作为一款长期持有的二手车而言，性价比极低。除非您在购买前能确认所有已知故障已被专业彻底的修复，否则我们强烈建议您将其从您的候选名单中移除。今天我们来深度聊一下2012到2015年款搭载 3.0T 发动机的奥迪 A6。从数据上看，它是一款配置丰富、动力强劲的豪华中轿车，但很遗憾，它也频繁出现在我们的不推荐名单上。问题出在哪儿呢？表面光鲜的背后是3个高发的机械故障，每一项都足以让你头疼。第一是冷却系统，车主普遍反映原厂的节温器和水泵寿命很短，很多车在行驶不到6万英里时就损坏，更换成本不菲，单次维修费用通常在1500美元以上。第二，也是最核心的隐患，正时链条系统。这台发动机的正时链条设计在了后端，这意味着它的维修难度和成本都远高于其他车型。更换链条需要大量拆解工时，维修费轻松就能突破大几千美元，堪称一个财务黑洞。第三，就是增压器本身，它虽然提供了强劲的动力，但也需要额外的维护。随着时间推移，相关的维护成本会持续累积，让总拥有成本进一步升高。这台 A6 给人的第一印象很好，但可靠性会随着里程数的增加而急剧下降，维修的潜在风险非常高。不过奥迪的车型库里也不全是坑，有很多真正融合了出色性能、卓越可靠性和长期价值的佳作。在接下来的视频里，我会为大家详细解析哪些才是奥迪真正的宝藏车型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别忘了点赞关注，获取更多专业的汽车选购建议。咱们就从2017年出的 B9 代奥迪 A4 开始聊。说实话，这一代奥迪算是把前几代用户的槽点给补上了，诚意满满。先说最核心的发动机，那台 2.0T 动力比以前更猛，油耗也降了，最关键的是可靠性上了一个大台阶。之前大家最头疼的烧机油问题基本绝迹了，还有以前发动机爱出现的积碳 PCV 阀故障，在这代 A4 上也基本看不到了。这车现在开起来你心里踏实。当然，奥迪的看家本事还是在内饰。
那个虚拟座舱的液晶仪表盘，配上中控简洁的大屏幕，科技感直接拉满。Apple CarPlay、Android Auto 这些主流功能也都安排的明明白白。另外，这车开起来的感觉特别好，它做到了运动和舒适的完美平衡。日常开舒适安逸，想激情一把，底盘又给你支撑，所以它不光是台好开的买菜车，也是个靠谱的伙伴。所以你看，不管是买新车还是二手车 ，B9A4 都是一个很稳的选择。它能给你豪华品牌的高级感，又绕开了奥迪过去那些通病，特别适合那些追求驾驶乐趣但又不想车老出毛病的哥们儿。要说这几年被低估的神车，我觉得奥迪 TT 绝对能排上号。从2016年到现在，这代 TT 真的有点东西。它可能没有 A6Q7 那些大家伙那么霸气，但人家玩的就是个小而精，开起来那叫一个灵活，指哪打哪，乐趣十足。而且最让人惊喜的是，这车还挺靠谱，没那么娇贵。为啥这么稳？核心就俩字：成熟。它用的那台 EA888 2.0T 发动机，经过了这么多年的迭代，早期烧机油，证实那些老毛病基本都给解决了，现在相当皮实。再说结构 ，TT 比很多奥迪车都简单，零件少了，出问题的概率自然就低了。内饰那更是没得说，科技感强，驾驶舱的一切都围着你转，经典的设计放到现在也一点不过时。不管是硬顶还是敞篷，它都告诉你一个道理：玩车也能很省心。想体验纯粹驾驶乐趣，又不想天天跑修理店 ，TT 真的可以了解一下。如果您正在寻找一台真正实用的全尺寸豪华 SUV， 那我强烈建议您重点关注2017年款及之后的第二代奥迪 Q7。可以说，这代 Q7 是奥迪的一次自我救赎，它把上一代车型饱受诟病的电子稳定性和悬架问题都给彻底解决了，可靠性显著提升。特别是 3.0T V6 版本，这台发动机经过了深度优化，不仅动力输出更平顺，长期使用的耐用性也得到了市场的广泛验证。只要遵循正规的保养周期，它的稳定性非常有保障。从产品力来看，它的优势非常突出，车内空间宽裕，无论是日常家用还是长途旅行都非常舒适。内饰做工精致，大量高品质材质的运用，营造了应有的豪华感。最新的信息娱乐系统逻辑清晰，上手毫无难度。7座的布局也满足了大家庭的出行需求。与它的主要对手，比如宝马 X5 和奔驰 GLE 相比，奥迪 Q7 在舒适性和全生命周期的拥有成本方面，都具备很强的竞争力。它不仅仅是一台让人眼缘不错的豪华车，更是一台真正能让您和家人用得省心、开得安心的实力派。聊起奥迪，很多人又爱又恨，爱它的品牌、性能和豪华感，又怕它复杂的结构和让人头疼的可靠性问题。今天咱们就把这个问题掰开揉碎了说清楚，看看怎么才能选到一台让你安心又满足的奥迪。说到奥迪的高性能， S4 是一个绕不开的标杆，尤其是从2018款开始，这台 A4 的运动版本真正实现了速度与可靠性的难得平衡。要知道，早期的 S4， 特别是那些搭载 V8 或双涡轮增压发动机的车型，虽然在速度上令人惊叹，但可靠性方面也确实声名狼藉。不过，新款 S4 采用了全新的 3.0 升单涡轮增压 V6 发动机，并匹配成熟的8速自动变速箱。这套组合拳打下来，性能和可靠性都上了一个新台阶。它的0-60英里每小时加速时间仅需 4.5 秒出头，动力随叫随到。但你完全不用为频繁的维修和烦人的电子故障而烦恼。它不仅行驶平顺，内饰豪华，更保留了奥迪标志性的 Quattro 全天候驾驶信心。可以说 S4 是奥迪车系中少数能让你鱼与熊掌兼得的车型之一。当然，我们不能忽视奥迪历史上的一些痛点，比如早期热门车型的 2.0T 涡轮增压发动机普遍存在机油消耗和正时链条的问题，让不少车主倍感沮丧，维修费用也不菲。而一些大排量 V6 发动机虽然性能强悍，但其复杂的冷却系统和维修困难、成本极高的正时链条同样是巨大的潜在风险。不过，奥迪近年来在这方面的进步是实实在在的。以 B9 代 A4、新款 S4、全新 Q7 以及第3代 TT 为代表的车型，都体现了品牌在可靠性上做出的巨大努力。他们既保留了奥迪应有的驾驶乐趣和豪华质感，也有效规避了过去的那些可靠性陷阱。所以，如果你想入手一台二手奥迪，我的专业建议是优先考虑2016年及之后的车型。无论你最终选择哪一款，请务必确认它拥有一份完整且规范的保养记录。这是你判断一台车况是否良好，未来是否省心的最重要依据。选择一台正确的奥迪，绝对物超所值。它不仅能给你带来卓越的驾驶体验，更能让你真正做到高枕无忧。好了，希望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。如果喜欢，请别忘了点赞支持。我们下期再见。